挺感动你们这个今天是台子的，给我们这些老年人哈能够创造这个机会，特别是俺60后哈，这说实话，上老下小的，你说吧，一个人有个头疼脑热的真的很难。我自己亲身体验哈，孩子下班来了，给你送点吃的。我正赶感冒，我真的脑子嗡嗡响，然后躺着啊，我自己起忽悠一下子，还得坚持着，不想让孩子看到我有病了，怕孩子惦记他，人家还有家，把东西给你放着了，你想喝那口水都拿不到嘴。这种劲儿的时候，最想身边有个人。梁姨的泪水止不住的流，为了不给儿女添麻烦，这份孤独啊，只有自己能体会。好在呀，女儿们也都支持梁姨寻找另一半，梁姨呀也勇敢地走出了这一步。觉得我挺幸福的啊，赶到这个好社会了。所以说，真的，我就对电视台所有的老年人说，该往出迈一步就往出迈一步吧，因为我今年才53岁啊，还有就是60、70岁的人，因为我身边有两个朋友哈、啊，我就不说你们是谁了啊，记住啊，看着我啊，看见我啊，妹妹我说了，两个姐姐，你说你们讲话工资又那么高，一个月4-5千块钱，还值得给儿女添乱呢？第一次婚姻失败了，咱还有第二次呢。我先勇敢地迈出这一步啊、哦！看着我，太好了。完了，你们该找得找。我姨说太好了，真是都别想不开，也看不开，必须得想开。嗯，是啊，正如梁姨所说的，只要肯向前迈出一步，幸福啊也就近了一步。那咱梁姨到底想找个啥样的老伴呢？55到60左右的。反正看人嘛，人要是说觉得有眼缘的，说各方面都挺好的，主要是这个人啊，他得有责任心。那你呢？